疗人员，我们知道产后泌乳关键期会影响到母乳分泌量至少2倍以上。但身为2个孩子的妈，亲身体会过生产后，发现疲劳、敏感或疼痛都会大幅影响妈妈亲喂宝宝的成功率。我们整合医疗和科技团队，创立了 Free Mom Tech， 与医学中心合作临床研究，研发了 NutriLove 穿戴式电动吸乳器。NutriLove 具有全球首创模拟宝宝吸吮的触感和动作的全矽胶吸乳枪，在生产后及时把握泌乳关键期，帮助妈妈顺利以全母乳哺喂宝宝。目前也有各国国际专利，也持续获得海内外的肯定。创业初期，在各项资源都不充裕的状况下，我们很在意资源运用的效益，特别是政府提供的各项资源的收集与运用。然而，搜寻整理资讯也相当花时间，即便搜寻引擎可以找到大量资讯，但仍然需要耗费心力去判断其正确性与时效性。还好，我们透过创新育成基地的活动，得知 SME Pass 平台帮我们整合具正确性与时效性的资讯，这样就不用慢慢的从一个个政府机关网站搜寻资讯了。上面拥有的资讯非常多元，除了一般企业需要的财务管理、市场行销，还包括目前趋势的数位转型、节能减碳等类别。像我们曾入选新创事业奖和创新研究奖，这些奖项的申请计划也可以在平台上搜寻得到，资源可以说是非常全面，甚至可以透过 SME Pass 平台直接完成这些奖项申请，对我们来说十分方便。SME Pass 平台的设计很贴近企业需求，各式政府资源和工具在这里一站就可以迅速找到。我们的产品可以让妈妈哺乳过程感到便利安心，帮助亲子家庭快乐地陪伴孩子成长。SME Pass 的协助我们更有效率，是企业经营的好帮手，非常推荐这个平台给大家使用哦。SME Pass 企业得来速是特别为中小企业打造的一站式智慧服务平台。无论是公司登记、寻找政府资源、申请奖项，亦或各项申报作业，都能在这里一站完成。让我们一起探索，看 SME Pass 如何助您事半功倍，轻松经营事业。